大家好，我是小林，点赞订阅小林财经呢，每天给大家带来最新鲜、火爆、好玩的中国经济的坏消息啊，出大事了，富士康啊要出大问题啊，要爆大雷了，这次哎呀，今天下午股价突然跳水。封死跌停板啊，这是什么节奏啊？这是要出事的节奏哈、啊！究竟怎么回事？究竟谁在卖出？为什么封死跌停板？究竟背后有什么暖心的故事？我们一起来悄悄看看，分析分析啊！与此同时啊，今天呢、啊，港币和人民币啊。真的是有点问题了，港币、人民币，哎，也是要出事儿啊！我们一个一个来说啊，先说这个富士康啊，在中国大陆呢，嘿，没想到吧？虽然很低调，但是它早早的在中国大陆其实是有上市的啊，股票叫做工业富联啊，全称富联啊，叫做。富士康工业互联网股份有限公司，它特指就是装在中国大陆的这一部分资产啊。其实富士康就是台湾这边总公司吧，它是没有融资的需求的。那当初可能是出于中国大陆政府有要求啊，因为毕竟影响这么庞大的一个就业，是吧？所以就是在斡旋之下就让它上市了啊。大部分的股份呢，还是这个台湾总公司在这边持有啊，但是呢，基本上没有交易，主要是大陆这边在交易啊。然后上市了之后呢，一直以来是不温不火，因为它没有炒作的需求。啊，没有炒作的欲望，没需求啊，这个它是非常实体的一家企业啊，就是对资本市场它也没有融资的需求，当初就是中国政府拉郎配让它上市的，所以不是大家是关注的，最近嘿呀，乘着这个人工智能的东风，突然间就炒起来了，炒起来，嘿，突然间在这个股节眼上。突然间炒起来一波，而且一个月之内蹦一下蹦上了一个台阶，在这个时候突然间就有人大手笔的卖出啊，而且就股价出现剧烈的波动，嘿，今天啊这个午后啊，下午开盘之后，工业富联啊，股价跳水啊，突然间的没毫无征兆啊，突然间跳水啊，至跌停板，截至收盘啊，就市值3000多个亿，非常庞大啊。那当然，这个富士康那对中国的影响相当巨大的一个公司啊，然后就马上就有小道消息啊，就传出来了。就是这个富士康啊，丢失了订单。嘿，这个富士康还丢失啥订单呢？富士康不就只有一个订单吗？嘿，所以再结合最近我们持续跟进的，哎，你看小林财经靠谱啊，我是不是一直在说苹果的事情？我是不是一直在说库克有，嘿嘿，是吧？我有详细分析啊。我说库克来中国不代表什么，人家就是应酬。你中国政府实在要求我啊，找个外交部专门给我发函，专门给我安排好了机票，让我来一下啊。我确实有生意在这边，我怎么不来呢？对不对？但是我来了能代表什么？这只是常规工作。厂长来巡视一下工厂，这能代表什么？这代表这个企业在正常运转吗？是不是啊？啊，那代表他就要加大对中国的投资了吗？哎，那现在还个明显的还不是。我们看到一个个都在干嘛？砍单，都在砍单。嘿嘿，我们只要这个还有巴菲特啊，
不断在卖出这个比亚迪的股份，每次一有一点消息，我们持续跟进啊，所以看啊，这个丢失订单啊，这个工业富联啊，也就富士康也是马上跳出来，哎呀，做这个澄清，嘿，又是澄清啊，说这是博士报道，公司第一时间关注到了，哎，而且进行了核实。啊，现在公司跟客户合作正常开展，啊，也这个其实它这个正常开展啊，订单情况稳定，啊，业务有序正常，不存在应披露而没有披露的重大消息，但是股价跌停了，啊，今天这个龙虎榜数据啊也是显示，今天成交了50多个亿啊的股票啊。里面啊，两大机构啊，显示机构席位、交易席位，都在净卖出啊，那个都在净卖出啊。机构显示净卖出多少？2个亿，2个亿啊。还有这个沪股通显示也是卖出了4.26个亿啊。数据显示有人在卖出，哎呀，看啊，这个有资金在跑啊，但是他告诉你没事儿，这不就？随性呐，戈尔声学也是这么说的啊，啊，个欧菲光也是这么说的啊，告诉你们没事儿啊，中国政府也是告诉你们没事儿啊，没想到没想到啊，这个库克啊也是嘿嘿嘿，也是个聪明仔啊，也是个精呢鬼精鬼精的啊，你看这个现在连富士康订单都要跑了，你想之前啊，你看。就有传闻了嘛，就说富士康啊要裁员32万大陆员工啊，670个亿投向海外印度，当时是不是有这样的消息？再结合这个疫情这3年里面，这个郑州富士康啊突然间闹出这么大的动静，嘿，全部结合起来，这些都是可以叫做什么异动，哎。凡事有异常，必有妖。哎，你看到了？就现在回看起来，哎呀，你想中国这个老百姓都不会造反的，突然间你看这个郑州富士康竟然爆一大堆工人联合起来，把警察都打跑了，把那个栅栏都拔掉了。哎呦，最后没有追究。你看是不是很诡异？现在回想起来，是不是什么呢？富士康想跑，但是中国政府不让，有没有这个可能性？会不会当时这个工人造反是？这很难讲，很难讲，哎，难讲。是里面反正这背后盘根错节，各种势力闹掰了啊，也就富士康跟中国政府可能在某些问题上面闹掰了。啊，是不是啊？你中国政府天天战狼，我怎么做生意啊？我跑啦，我不管你啦。哎，然后中国政府就说：“哎，你不能跑哦，你跑，我们跟你没完啊！你不要跑啊！”嘿，说很可能啊，里面就闹了一些小矛盾，微小大矛盾。哎，所以这个最近也是有网民啊，都拍出来了，郑州富士康原来30多万员工。现在听说剩下6万人不到，跑啦！很多人拍出来，都是你到实地现场看一下就知道了。那个叫什么？张庄商业街，就是郑州富士康周边的区域啊。以前叫做什么？郑州小香港，哎，那个地方啊，这个网民啊，这个实地考察那个。很多这个基金投资经理，他都是有渠道的，网民是不知道的。但是他们实地去考察去一看就知道了。以前的话，人都人啊，周边这个郑州富士康周边，以前做富士康工人生意的快餐店，你只要实地去考察去看就知道了。啊，所以这个很诡异是吧？中国政府告诉你 GDP 也在增长。出口也在增长，是不是？啊，但是看每一个公司的报表都在衰退，你说有这鬼不诡异啊？这也就证明什么？
在忽悠小散户啊，庄家都跑光了，拉高出户了，突然间给你炒一波什么 ChatGPT， 关中国毛事啊？跟中国毛关系没有，突然间炒一波，全世界都没讨论，中国讨论的最热烈，为什么？有人要蹭这一波就跑路。周鸿祎不是跑了，周鸿祎不是跑了吗？360不是跑了吗？都有各种各样的异动。回头看啊，这个360老板周鸿祎突然间就离婚了啊，这个都是有动作的。哎，人马云突然之间告诉你回国了，回国就刷了一天新闻，之后一点声音没有，你发现没有？这马云回国就回了一天，然后给你们做了一个报道，然后没有了。你发现没？这么大个人在中国大陆没有任何的后续。按理来讲，这个每天你回来干嘛呢？你回来这肯定是要办点事情，对不对？没有，没有消息，很可怕。现在中国很可怕，你马云这么大个活人，活蹦乱跳的，他告诉你回来就回来，回来之后，哎，没有了，没有然后了。这个人就消失了一样了，他想你出来出来，想你消失消失，哎呦，这 Where is Jack Ma？ 啊，是啊，这个马斯克就问了，这个中国环境怎么样 ？Where is Jack Ma？ 这啥？哎呀，我说啊，哎呀，这个细思极恐啊！今天，哎呀，凑巧也是看到这个发改委啊，发改委发了一个新闻，哎呀。我一看不得了了，不行了，中国真不行了。这个发改委啊，今天开了一个新闻发布会啊，这个发言人孟伟啊，4月19号啊，新闻发布会，你看最新的消息啊，当前哎，发改委国家啊正在抓紧研究起草，你还抓紧还研究还起草，现在才起草呢。黄花菜都凉了，关于恢复和扩大消费的政策文件，我首先吐槽你现在还在研究，等你研究好了基本上黄花菜凉了，这非常官僚是吧。然后我看他这里研究什么呢，他列了几点，我一看我真的是醉了。为什么？你看国家发改委第一个，我们要加快推进充电桩和城市停车设施的建设，大力推动新能源汽车下乡，也就是吧，新能源汽车出问题了，出大问题了啊！这个最新还有独家消息啊，宁德时代啊，出大问题，赶紧跑啊，赶紧跑啊！之前就说了碳酸锂的事情。还有最新数据，还有内部参考消息啊，这个视频先别说啊，这个有机会有明天啊或者后天再给大家说啊，要都是要爆大雷的啊。你看这个病急乱投医，这下乡汽车下乡呢，城市都买不起下乡，你指望了六个亿1000块不到啊，那老农民给你消费新能源汽车，这也就是乱套了嘛，乱套了啊。还有这个研究制定营造放心消费环境啊，也就消费环境不放心嘛啊。以前这还有刚刚那些城市为什么之前不搞停车位啊，就是让大家违停啊，这个现在搞停车试试。要强化就业，你看就业出问题了，消费也出问题了，然后研究合理缩减外资准入负面清单啊，你看做好外商投资促进服务，也就外商投资出问题了，然后生猪价格这个进一步明显下降的可能性较小，这是个判断，这不是个政策的。你看发改委乱套了啊，这个就是说啊，这个没事啊，又是没事了啊。推动金融机构对民间项目的信贷支持，也就证明金融机构对民间信贷出大问题了。
也就金融机构有问题，民间获取不到这个信贷啊，民间这个民营企业也是出问题。然后今年春耕啊，这个化肥供应充足啊，保供稳价，好于去年春耕出问题了。啊，所以这个还有一个坚决遏制铁矿石价格不合理上涨的一个铁矿石出问题了，完善外资领域吸引大，又说外资了，你看大力度啊，更大力度吸引各国企业来华投资，外资出大问题，重复了2遍啊，然后5G，哎呀算了5G，这不搞了这么多年了，我都不知道，10年前告诉我，哎呦哇，华为5G啊，不得了了。啊，这5G 一出来，美国就要完蛋了。搞到今天，我都不知道搞出来什么东西。这个5G 搞到今天，搞出来什么真不知道。网络感觉也差不多。你说这5G 搞了这么多年啊，当时哦，美国遏制华为啊，这个5G 一出来，这个全世界最先进。搞到今天啊，原来华为他妈手机造不出来了。所以这个消费出问题，外资出问题，这个物价出问题这个粮食供应出问题，这还有什么没问题？这个国家什么都有问题。哎呦，我醉了是吧？哎，今天还有个相当糟糕的信号啊！香港看来是出问题了，香港比较麻烦了。先说汇率啊，先说汇率啊，今天人民币重新跌破6.9，美元的回调可能到位了。美元就是涨太多了，回调一下，但是回调可能是到位了。美元的回调一到位，它又要涨。美元一涨，我现在这猛然发现啊，过去几个月美元都在回调，对吧？人民币居然没涨，人民币没涨。人民币一直在六点，最多就回到6.8，然后现在又回到6.9了。美元还没涨呢。美元回到如果回到高位，那人民币是不是得到八呀？还有港元哦，美元回调了几个月，港元居然在7.85。一直在弱方兑换吗？这是闹哪样啊？也就是什么，港元拼命有人在跑，美元回调了几个月了，从这个美元指数都掉了多少了？港元一直还在突破那弱方兑换呢。今天最新消息，4月19号，香港金管局又要接盘了，又承接了69个亿的港元沽盘，在跑了69个亿。现在最新4月20号啊，香港银行体系结余跌至四，跌破500，492。一天就砸了69个亿，剩下492。听说这个结余不能低于300了，低于300，中国香港要乱套的，也就剩下这100多个亿，我不知道香港怎么搞。美元刚刚调整完，那估计回头就涨个几个月，我不知道香港还怎么搞。这2天听到也是匪夷所思啊！很多香港人移民海外之后啊，尤其是英国，那个退休金不让他们提取了，强基金 MPF，现在在游行示威了，在英国，扣起20多个亿英镑啊，不得了啊，200多个亿人民币啊！
退休金不让领了，香港比大陆还快哦，但大陆是早都不让领了。一个国际金融中心东方之珠搞的这个被洗报纸折腾的退休金发不出来了，香港退休金发不出来了，我都不真的是醉了。现在中国折腾的把东方之明珠香港，全世界最有钱的地方折腾的退休金发不出来。现在港元天天撑在7.85，一来个他妈联系汇率真，这回真是狼来了，狼来了，狼来了啊！崩溃了。这有好戏看啊，后面这几个月，要是美元跌了好几个月，现在估计往下空间不大了。回头一涨，我不知道会出什么事，那估计要出大事。所以港人民币那大不了就关门，港元怎么办？港元是不是也关门？港元一关门，那不还说什么一国两制呢？还说什么成功案例呢？啊，不是由乱入治，由治及兴啊，不是香港越来越好啊，对吧？跟大陆什么赚大钱呢？这一闹起来的，洗报纸下不来台，不知道怎么搞啊！要不就限制换汇，香港实施外汇管制，牛啦牛啦！香港外汇管制就牛啦！哎呀，所以今天真的是很唏嘘啊，看到搞了个枪。搞了个的什么电磁枪？哎呦，中国共产党在想什么？你看呢？搞一支枪，这个枪是用来干嘛？就用来打人民群众的。发明一个枪，电磁枪。哎呦，我的天呐，你不是说琢磨的？你所以中国共产党天天琢磨武器来对付人民。还想赚钱，还想给中国共产党赚钱。共产党发明了，你看这中国共产党的军队在研究对付老百姓的武器，那个震爆电磁枪啊，《南华早报》报道啊，中国自制，哎呀，全世界最先进，不是火药啊，就是拿出来就打你们那个群众。还可以连续发射，不是手枪似的连续这这突突突突突突，我的，哎呀，麻烦了麻烦了啊！这都要来了啊！先看的吧啊！先说到这里，觉得有点意思，点赞订阅分享，拜拜。